是包饺子、包包子、包馅饼都不错。如果你没吃过这种馅儿，一定要尝试一下，非常的好吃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每次我们这样调馅儿，大人小孩都爱吃，不爱吃饺子的老公都能吃上2碗。而且这样调制的饺子馅儿不容易出水，包的时候也好包。为了增加它的粘度，我们只需要往里面打入1个蛋黄就可以了。这样调的肉馅儿更香更好吃，粘性非常好，包的时候容易抱团，不容易散。但筋就不需要放了，根据你调馅的稀稠度，如果太稠的话，可以加2到3个蛋黄。好了，最后拌匀之后，像这种拉丝状就可以了，而且一点都没出水，特别好吃。好了，调成这样就可以了，接下来就可以开始包了。由于赶时间，准备买的饺子皮，包的时候可以多放一点馅儿，这样调的肉馅儿一点都不会出水，包的时候非常好包。只需要把饺子皮拉一拉，然后2个虎口这样一捏就可以了。包的